薛瑞元他指控那个工商团体跟宗教团体是疫苗前客，所以他现在又在指责台积电还有慈济吗？请他有本事就大声的说出来，但台湾人是相信他还是相信这些单位？虞美人哦，对对对，那在台上是喊着说要帮那个抢救王世坚，那宝富你自己也会就是帮王世坚拉票吗？那同区的那个林正英会不会觉得有点尴尬？我们的舞台是自由的，每一个人都有自由的意志。对，所以我希望两位都能最高票当选。因为昨天的造势活动，其实还有像是黄国昌也现身来帮您力挺的。那看起来外界有人解读说算是黄橘白联盟的成型呢。我也有人在关注说，这个宋主席到底什么时候会来帮您？最后这几天他会出现吗？谢谢。我们会邀请，但是人家会有他们自己的安排，不要每天去那么多人，为什么只挑一个人、两个人、三个人？我要争取的是。而且宋主席也不是台北市民。薛瑞元他指控那个工商团体跟宗教团体是疫苗前客，你会不会觉得说他应该要具体的说出对象，不然应该是在含沙射影吗？所以他现在又在指责台积电还有慈济吗？请他有本事就大声的说出来，看台湾人你是相信他还是相信这些单位。